个计划的基本精神对台东大学来讲是非常特别的，因为民以食为天我们就是从这个饮食开始把整个台东这个当做一个场域。那我们的场域呢选择的是一个灶咖因为这个灶咖呢就是阿乌万，就是有灰的地方，原住民讲卑南族说是一个厨房的意思。所以虽然这只有但是一个灶咖是一个 miniature， 是一个展示小形态，不过从它的生产用在地的资源，然后再来让它能够跟地区的整体的整合这个计划都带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使命。出生一开始对在人类学当中有一句名言要认识一个地方文化，舌头是一个很重要的捷径。因此，台东大学以一个饮食的概念，针对教育部的这次知识跨界应用能力培育计划，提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构想。那希望东大师生针对东台湾饮食进行文化的观察、思考、批判与实践。那我们东大的经理校长非常重视这个计划，我们在3月初来到这个场子。听取计划说明会之后，我们由公视系来负责统筹。那以一个半月的时间，结合4个科系，进行8次工作会议，进行各种的计划的理念跟实践取向的共识的确定，来进行计划书的撰写。我们在整个计划里头，在成员分工上面，由校长、人文学院院长、南岛文化中心主任来进行计划的统筹、整合与推动。那分别针对公共、文化、文学、艺术4个领域，那不同的科系找了一个老师来进行担任共同主持人，以我们这个计划的推动那所以我们这市场阵容非常庞大。那为了要打造这个所谓的阿伯万灶咖的概念，我们针对人文学院进行跨域整合那从公视系里头，我们去检视既有的课程，我们怎么样来支援这样的一个计划？从公视系的田野调查，商业人类学、华语系的华文影像，或者是美产系的创意产品等等那在整个实作发展上，这个东大阿伯万灶咖，这个阿伯万它来自于一个卑南族语原来的意思是有灰的地方。过去呢，族人在那边烹调的时候，只要摆上3颗石头就可以开始烹制。所以我们今天是一个厨房的概念。来作为知识、文化、艺文交流，让师生可以在这边进行社会参与实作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场域。那这个过程里头，我们有借由心智图的发展，首先面对的是一个食安的问题，让我们的师生去了解、认识食材，从餐桌从产地到餐桌的概念，如何料理、怎么吃、哪里吃。所以我们去长出了一个这个计划非常重要的核心，就是好灶共食团、好咖轻食区这样2大区域来进行课程的创意那我们在课程设计上面，从认识地方、服务地方、共创地方这样一个3年期计划，每一年期大概设置了10门课程，涵盖了3个层次。那分别有2门课程来作为发动课程，像第1年是以全球化与地方发展、东台湾文化专题来进行一个课程的发动。那在除了课程的导入以外，我们当然会有一些实作的部分，比如说在认识地方，我们借由学生去认识社会资源调查，认识东台湾的艺文、生活的美学。那我们会组成各种工作团队到地方上去专业协力服务地方。那在成果产出部分，我们也会有所谓的期刊、私房 CD 或文化地图、绘本、电影微电影等导入。那整个核心的精神上面，我们这个计划是借由一个实务的概念，来作为东台湾文化交流对话的起点，来让东台东的学生作为一个很重要学习的场域，来建构我们这个所谓的地方知识，落实我们的文化行动，跟实践我们社会公益，培养我们学生有一个社会企业的精神。那在学校里头提供适当的音乐场地，借由一个阿伯万灶咖的概念，参与式的学习，协力现役创作的方式，让师生们在这个厨房的空间概念里面进行空间的想象、生活的想象，还有环境的想象。所以我们会有很多的这种问题的方式来进行解决来让我们学生能够有一个社会参与的动能。那传递的社会价值，当然借由师生来了解饮食的多样性，丰富我们对于多元文化的一个在地动能那借由大学地方共创、互惠、友善的连结，来落实我们学用合一的一个教育理念。那让地方知识来介入社会的一个文化实践体现我们边缘的一致性，这是我们想要传达的一个很重要的社会价值。那整个成果上面，除了传统量化、质化的关键绩效指标掌握以外，我们的计划很希望借由学科整合来融入我们的五感、五觉的空间营造，比如说灶咖的味觉与嗅觉，应用音乐导入的这个听觉的响应。那借由实际的，比如说石器、传统的南岛的乐器、
菜单文宣的设计有视觉跟触觉的方式。那在社会效益上面，我们当然希望借由拜访小农，建立学校跟在地的关系，然后呢，体验学习传统的环境智慧，认识公平贸易，那达成所谓的以消费取代捐款，参与取代怜悯，劳动取代指导，共享取代独享的一个精神。在空间的选定上面，我们从1楼人文学1楼呢，目前闲置的所谓的员工合作社，那还有美产系的陶艺教室跟户外的这个所谓的木棚，我们去了选定作为我们这一次的模拟的场域进行改造。这个超过10秒了。然后呢，我们邀请财团法人台湾汉德文化协会来跟我们市政共同规划户外厨房空间设计，来进行协力创作。那搭建出符合建筑法规跟空调安全的空间，所以它不只是一个盖厨房的概念。我们希望从空间规划、绿化、环境共生、绿色永续的一个教育来寻找这样的一个精神。所以我们把目前的这个户外木棚的一个空间进行改造，用协力造物的方式，让师生一起来参与，去营造我们的造空间、创作空间，来让师生可以有一个烹调学习展演的一个空间。那另外，我们在陶艺教室的目前是一个水泥的外墙，那我们希望能够进行绿化。这个绿化的概念，除了美化校园以外，我们希望能够可以打造一个可食地景的概念在校园里面。所以我们可以进行所谓的轻食材绿教育的围篱的设计。所以我们在校园里面，除了可以有绿化的一个作用，让学生有个新的体验。那在重要的廊道上面，我们可以进行香料的植栽，选择台东当地特色食材，比如说像红梨、地瓜叶、九层塔、洛神花等等，来进行廊道的重新绿化。也可以就地取材，减少食物的里程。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这个计划的一个精神。那我们除了课程以外，当然会有活动的导入。我们在每周，这是学生可能最期待的所谓的共识团的概念。我们会有山海系的美食或南洋系的美食，或者是借由美术系的艺术之夜，公视系的读书会的召开，或者是音乐系的南洋风、部落风、软冷风的各种活动的导入，让这个活动课程可以更有趣。所以我们在整个计划的内容上面，我们当然希望同学能够借由自力造物的过程，原住民乐舞乐器的参与制作，或者是各类多元文化饮食的参与的料理的制作，还有比如说像这种食物跟时期关系的重新再设计，把水果颜色拿掉之后，让借由手感直接的触碰去理解水果概念。这是我们今天想表达的。以上，谢谢。来，我们给柯老师说这个。